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守护健康频道。这期视频我们继续来讨论与代谢有关的问题，谈谈高尿酸血症。高尿酸血症的话题对我们中老年朋友非常重要。高尿酸血症一般没有什么明显的症状，常规的体检不包括血尿酸的检查，等到突然出现反复关节肿痛，尤其是脚趾关节、踝关节肿痛的时候才去看医生，已经发展成痛风了。曾经有一位病人告诉我，他首先是踝关节肿痛，以为是无意中在运动中被扭伤了，反复发生了好几次，突然变得更厉害了，决定看医生，还是看的骨科医生，结果发现血尿酸很高，转看风湿科医生，诊断为痛风。还有一位病人出现大拇指关节的肿痛，本来呢他就有拇指外翻的问题，所以没有在意，后来呢也发现是痛风。而且这两位都是我曾经照顾过的心脏病的患者。高尿酸血症与痛风高发于我们亚洲人群，这与遗传因素有关。亚洲人可能存在痛风有关的遗传基因，加上饮食习惯，人们喜欢吃富含嘌呤的食物，例如大量的海鲜、动物内脏和腌制风干的肉类等等。还有一些亚洲人可能是在代谢方面存在特定的问题，习惯食用大量的米、面粉及高糖食物，造成胰岛素阻抗和糖代谢异常。再加上不良的生活习惯，抽烟和大量饮酒，很少运动，以及生活压力等等，步入中老年后，尿酸更容易增高，因为代谢或者肾功能的减弱、慢性炎症的增加和某些药物，例如利尿药、维生素 B12 等等的影响。尿酸是怎么来的呢？尿酸是身体嘌呤代谢的产物。嘌呤是我们身体细胞以及细胞内核酸分子如 DNA、RNA 的组成部分。大约1/3的尿酸来自于身体细胞以及核酸分子的代谢和更新的嘌呤。大约1/3的尿酸呢，来自于富含嘌呤的食物，嘌呤会被分解形成尿酸，尿酸通过肾脏产生的尿液排出体外。正常范围的尿酸通常被认为是身体正常代谢的结果，不会对身体造成任何影响。有研究表明啊，尿酸在一定程度上也具有抗氧化和抗炎作用，可以帮助抵抗自由基对细胞的损害，对于某些炎症过程发挥调节作用。然而过高的尿酸水平可能与痛风、尿酸结石、肾脏疾病、代谢综合征和心血管疾病等健康有关。高尿酸血症是指血液中尿酸浓度升高超过正常范围，正常的血尿酸水平可以因为实验室不同而有所变化，但一般来说男性是 3.4 到7毫克每分升，女性是 2.4 到6毫克每分升。血尿酸水平的测量还应该结合个人的临床情况和其他检查结果来进行综合分析。那么早期的高尿酸血症常常没有什么症状，某些患者可能会有轻度的关节的疼痛或不适，特别是在运动后或是在夜间。那某些患者可能会在关节处出现轻微的肿胀。高尿酸血症可能在早期阶段出现尿酸结石的形成，这可能会引起腰背部的疼痛，可是这些早期症状都是非常轻微的，或者与其他健康问题的症状相似，因此不容易识别为高尿酸血症。最好的做法是定期血液检查，以确保您的尿酸水平处于正常范围内。
如果您有高尿酸血症的风险因素，比如说有家族史、好吃较多的高嘌呤的食物、肥胖或者有代谢综合症等等，建议您向您的医生谈谈您的情况，提出查血尿酸的要求。在体检时，只要您的医生觉得有必要，他会在您的血生化检查内加上血尿酸检查一项就行了。医疗保险常常是会涵盖费用的。早期发现和有效管理高尿酸血症，有助于减缓或阻止痛风的发生，避免泌尿道结石、肾结石，还可能有助于降低心脏病、高血压、糖尿病、高血脂等慢性疾病的风险。而早期发现、早期干预、更加严格的管理自己的饮食和体重，对整个健康产生积极的影响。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下期视频我准备展开讨论日常生活与痛风发作的问题。如果您喜欢，请您点赞、订阅并分享。如果您有任何问题和建议，请您在留言区留言，我会注意并及时回复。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